不兄弟们还又来赶海了，哇塞，一个皮皮虾就在散步呢，又喜欢瞎溜达，跟我走，现在回家找个男朋友去，嘿嘿。大海中的推土机呀，孟远罗说的就是他了，这舌头已经喝饱水了，像不像我大肥肉？这白色的是啥呀？好像是一只海螺哦，白玉海螺，送给爱点送金的你哦，居然没有肉，这是海螺壳哈，还挺漂亮的。哇塞，这沙子里有一只隐藏高手啊，虎头蟹叫老虎蟹，背上还长着两只小眼睛呢，嘿嘿，偏了扇贝一只啊，叫情人贝，张着嘴呢，里面有珍珠没有？哇塞，还要咬我呢，哈哈哈。一只迷你小八爪是在端沙子呢，看见我来了还想跑呢，我出来吧你。哇塞，还变颜色呢，一闪一闪的亮晶晶呢，像个灯泡一样，哈哈。一只梭子蟹叫飞蟹，别挣扎了，越挣扎我越兴奋呢，给我回家吧，你穿棉袄去。是一只海螺呀，你看这背上还长满了这种藤壶呢都。大海是我家呀，我开着垃圾随手收走，养成好习惯哦。这贝壳好漂亮哦，哇塞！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看我马上直播喽。